先掉眉毛的鳝鱼煲仔饭，如何做到满嘴留香、回味无穷？记住这些个关键用料跟步骤，好吃到根本停不下来。长粒香大米，搭配一小把糯米，让米饭更加香软。清水浸泡2小时，吸收水分，能加速米饭成熟，又不损伤口感。200克生抽搭配30克老抽，色鲜俱全。2个葱头，几片姜片正香，2个八角增香，2片陈皮解腻，红糖30克提味，混合200克清水，小火慢炖半小时，到香味融合，加20克食盐，5克味精增加咸鲜，熬煮到调味料融化，冷却过滤料渣。这便是咸鲜香味俱全的煲仔饭专用酱油，1:1:1的鸡油、猪油、菜籽油，用葱姜炸过一遍，这便是让煲仔饭更香。锅巴好看不粘锅的锅底油，开水锅加葱姜，1点广东米酒去腥，去除内脏的鳝鱼，下锅改小火煮5分钟到成熟，去除鳝鱼骨头，将鳝鱼肉撕成鳝丝。锅热下1点炼好的锅底油，葱蒜末爆香，下鳝鱼煸炒出香，1点煲仔饭专用酱油，让鳝丝咸鲜香味俱全。再来1圈广东米酒，带走最后一丝鳝鱼土腥味。激活肉香，砂锅烧热，锅底油润锅，泡好的大米下锅，刚刚没过大米的清水，大火烧开，开盖煮沸到米饭水分挥发，盖小火2分钟，激发米香。开盖扎上小孔，让蒸汽充分穿透，能快速激发鳝鱼香味并融入米香。盖淋上1圈花生油，让煲仔饭更香。煲仔饭起锅巴并不糊的秘诀就是勤转锅，待锅中传出脆响，开盖加入姜丝、葱花，淋上少许专用酱油，盖激发酱香味。一道鲜香味浓，鳝鱼鲜美，肉质细嫩，锅巴金黄焦香的鳝鱼煲仔饭，尝上一嘴便满嘴留香，回味无穷。